已经开跑的新北欢乐耶诞城，每年涌入将近770万人次来参加，这些都要仰赖板桥车站的五铁共构来吸纳大量的人潮。专家就点出，新板特区其实就像是信义计划区跟台北车站的综合体，结合了空桥、市政府跟交通的利多，同时住宅的需求也持续的提升。新北欢乐耶诞城迈入第14年，迎接爆量人潮，每年为新板特区挹注大量商机，更考验板桥车站五铁共构的交通运量。新板特区能成功办理大型活动，行销国际，房市专家认为，就是因为板桥囊括了信义计划区跟国门北车的优势。新板特区有的，其实信义计划区不一定有。其中最关键的就是交通枢纽的优势，因为板桥呢，它是三铁共构加三捷交汇，三铁是捷运、高铁以及台铁，三捷则是捷运环状线、板南线以及机捷三捷交汇。所以说，整体看起来，板桥就等于信义计划区再加上台北火车站的综合体。人潮车潮汇集，新板特区身为新北市的交通行政中枢，空廊串联起车站、百货、住宅，还有新板万平都会公园带状的绿化水池步道，打造全龄化休憩空间。即使开发逐渐饱和，重大建设仍持续进驻。新板特区未来的重大建设的部分也是题材相当的多元，比如说这个拥有国家的未来的儿童馆，还有这个板桥共构大楼的建设，以及呢邻近区域还有新北小巨蛋的一个规划。整体来说，板桥未来的发展是具备很强劲的能量。随着板桥产业跟人流持续流入，提升住宅需求，建商看准新板特区发展前景，插旗抢进新北市府旁新府路周边，为指标豪宅聚落注入全新动能。记者高晴、詹明桦，新北采访报道。